一个人能果断地放弃爱情，不是因为觉得它不重要，而是因为它太重要了，重要到宁愿不拥有，也不能想象它的残缺。清醒地知道自己想要什么，哪怕会痛苦，也比睁一只眼闭一只眼的侥幸维系要好得多。大家好，我是安逸，今天接着给大家分享关于励志女性短剧《我是》第二季。维多利亚和丈夫克里斯十分恩爱，结婚多年，孕育两个可爱的女儿。她在一家房产公司上班，事业有成。在外人看来，这样的生活是非常幸福且安定的。可只有她自己知道，在这幸福和成功外表下，隐藏的是永无止境的压抑和焦虑。周末原本是休息放松的时间，她却要早早起床，因为公司又安排了紧急任务。他试图通过健身来缓解一部分焦虑，在心里努力暗示自己平静下来，要用平常心对待现在的生活，在镜子面前努力练习微笑，不想把这种焦虑带给家人。随后开始叫克里斯和两个孩子起床。克里斯埋怨他周末还要牺牲陪家人的时间去工作，即使他也很不耐烦，还要安慰克里斯，这个项目已经跟了很久，马上到收尾阶段，这个时候一定不能出什么岔子，结束后他就有更多休息的时间了。他总是这样安慰自己，可项目一个接着一个，根本喘不过气。工作的时候，克里斯还在一旁喋喋不休，吐槽维多利亚眼里只有工作，连一个早安稳的时间都空不出来。维多利亚解释，他只需要半个小时，只希望这段时间能安心地让他完成工作。没想到克里斯根本不理解他，还对他冷嘲热讽，谁能像你一样对工作这么热情啊？这让他压抑许久的情绪瞬间爆发，放下手里的工作跟克里斯理论。他已经说得很清楚了，自己工作需要空间，况且谁想在大周末工作呢？还不是为了孩子们，为了这个家。他真的搞不懂克里斯有什么可生气的，发泄完后还要继续去工作。结束后他去叫孩子们换衣服，因为答应了他们要去商店，可两个孩子玩得尽兴，丝毫没有去商店的兴趣。看他们不为所动，只剩使出杀手锏喊三二一，孩子们虽然有所行动，但还是忍不住埋怨他。克里斯也站在孩子那边，觉得维多利亚应该多听听孩子们的想法。教育孩子最忌讳的就是两个人唱反调，维多利亚希望在他教育孩子的时候，克里斯不要干涉，这样只会适得其反。好不容易安排好孩子们，他有了自己收拾的时间，深呼吸使自己内心平静下来。没想到妹妹丽莎突然造访，他瞬间没有了出门的心情，因为丽莎来没有别的事，除了借钱还是借钱。果然丽莎看到维多利亚直接步入正题，希望维多利亚可以借给他一些钱，他已经两个月没有交房租了。维多利亚听到丽莎说这话就头疼，每一次都是一样的理由，他不想再听丽莎卖惨，直接转了1000过去，结果丽莎并不满足，还要更多，一开口就是3000，还一副理所当然的样子。维多利亚再清楚不过丽莎的为人，已经有很多次借2000只还1000，现在要3000，不知道打算还多少。他明白丽莎就是个无底洞，每次都利用她的怜悯之心开口要钱。他现在不想让丽莎还钱了，只想用这最后的3000块钱跟丽莎划清界限，让丽莎以后不要再来找他。丽莎没有丝毫羞愧，反而理直气壮，认为维多利亚是姐姐就应该借她钱，甚至还开始道德绑架，说母亲叮嘱过他们姐妹间要相爱，而后又质问维多利亚多久没有去看过母亲了，母亲现在很可怜，没有人照顾，斥责维多利亚没尽到一个女儿应尽的义务。维多利亚忍无可忍，与丽莎争执起来。克里斯不想让女儿们听到，让他们小点声，随后让丽莎先回去，两人都需要冷静一下。丽莎离开后，维多利亚终于松了口气，没想到心情还没有平复下来，又被克里斯埋怨为什么要把事情弄成这个样子，仿佛一切都是他个人的错。此刻他受了委屈，需要的是丈夫的安慰而不是指责，一时间觉得更加委屈，可他无处发泄，只能忍着。
本来就没有休息好的他晚上又失眠了，为了不打扰克里斯休息，他独自一人躺在地板上调整自己，天刚亮就进入运动状态。克里斯也发现了他的不对劲，觉得他最近的情绪很不稳定，或许应该找个医生去看看。他觉得克里斯不可理喻，但没有办法否认自己的焦虑越来越严重，在家里每时每刻都觉得窒息，只有将头探出窗外才觉得自己活着。他开始想办法让自己忙碌起来，没有时间去想其他的事情。克里斯出现的时候，他兴致勃勃地介绍自己为了迎接晚上来做客的朋友制作的美食。可等克里斯坐在他面前的时候，他又开始烦躁，想要有自己的空间，不想被一直看着。克里斯让他放松一点，不要那么压抑，他这才说出自己的心里话，他只是想把所有的事情做到最好，可克里斯总是打击他，他不明白到底是为什么，而他的大吐苦水让克里斯无言以对。克里斯认为自己的出发点是好的，只是不想让他这么累而已。准备好一切，他换了身得体的衣服，迎接朋友的到来，希望自己看起来没那么糟糕。在朋友们面前，他始终保持微笑，但在别人看不见的地方一直在调整自己。客厅里热闹的声音使他更加急躁焦虑，越是小心翼翼越是容易出错，打碎了装着点心的盘子，他连忙用手去清理，大家都担心地围上来，而这让他更加手足无措，情绪崩溃。为了不在朋友面前丢丑，他躲进房间里，他努力平静却止不住流泪。朋友安慰他，没事的，这都是些小问题，可他已经没有办法正常说话，只能请求朋友们先离开。朋友们已经感觉出他的情绪不太对，但都非常理解，表示下次再聚。克里斯想要跟维多利亚好好聊聊，但维多利亚总是逃避，只想一个人待着，甚至大喊着让克里斯离开。他一个人在厕所里不知道待了多久，出来后依旧逃避克里斯的眼神，看克里斯还想询问什么，直接逃出家门，开着车漫无目的地行驶在马路上。下一秒在一声巨响中缓过神，这才发现撞到了障碍物，望着面前驶过的一辆又一辆车，他很惊慌，不知道自己还能去哪里，该做些什么。当他努力调整自己，平静下来回到家里时，克里斯还坐在客厅里等着他，什么都没有说，只是安静地抱着他。女儿们也来到他身边安慰他，她意识到为了丈夫和孩子，她必须发生改变，这个家需要她。于是她开始联系心理医生，开始了每周一次的治疗，也开始了自我治愈之旅。婚后女人有婚后生活的焦虑，而单身女人也有单身生活的焦虑。丹尼尔一直渴望拥有一个完美伴侣，对方一定要是真诚且善良的，愿意和他共度一生，在乎他的感受，发自内心的爱他，无论生活有多少风雨和艰难险阻，都能和他携手面对。同住的好友迪伊觉得他的要求太高了，世界上根本没有这么完美的男人，可他固执地认为这种人一定存在，如果另一半不符合这样的要求，他宁愿单身一辈子。丹尼尔是一个小有名气的摄影师，专门给杂志封面模特拍照，去往摄影棚的走廊上遇到了今天要拍的模特麦克。麦克独特的气质让他有非常深的印象，两人闲聊了几句，马上进去拍摄状态。他有一种错觉，觉得麦克看他的眼神很深情，和麦克对视总是眼神躲闪，或许是害怕自己会陷进去，可他还是忍不住在结束后翻看麦克的照片。迪伊一夜未归，回来就丹尼尔分享昨晚美妙的一夜，他遇到了一个很合拍的男人，虽然他并没有想到会发展这么快，但不可否认他非常兴奋。迪伊兴高采烈地说着，丹尼尔却一脸无语。丹尼尔觉得迪伊太随便，总是想要从别人身上寻找幸福感，身边总是围着很多不同的人才觉得满足，这不但是在伤害别人，也是给别人伤害自己的机会，可不能一直这样下去啊！人总要有一个稳定的生活，真正的爱情不是这么随意的，是要经过时间的考验的。他知道对迪伊说再多都是没用的，只能祝福迪伊在这过程中找到对的人。
迪懂得丹尼尔说的道理，但是不知道该怎么做。世界上那么多人想找一个合适的却很难，他只有不断尝试才能获得更多机会。麦克突然发出好友申请，丹尼尔着实吓了一跳。他带着很重的戒备心，却又忍不住翻看麦克的朋友圈，在麦克提出见面的时候直接答应了。他询问麦克的上一段感情，麦克并不想回答这个问题。他表明自己的态度，他不想浪费时间在任何一个人身上，也不想给别人伤害自己的机会，因为之前经历过一段失败的感情，所以现在非常谨慎，除非麦克只是想单纯的跟他交个朋友。麦克听到他这么说，当即承认就是这么想的，没有其他的想法，只是想跟他成为朋友。这使他轻松了很多，也放下了戒备，他们也约定只做朋友。但丹尼尔不可否认，他对麦克是有好感的。他一回到家，迪就看到他一脸的春心荡漾，猜测他一定是去见了什么特殊的人，而他也没有否认。迪为他肯迈出第一步感到开心。后来两人经常见面，麦克让丹尼尔教他如何拍照，他想走进丹尼尔的世界，学着用丹尼尔的方式去感受艺术。但丹尼尔拍照从来不用什么技术，都是凭借感觉把美好的东西记录下来。丹尼尔想对麦克打开心扉，但麦克很神秘，让他看不透。麦克却觉得他想的有点多，他们现在是互相了解的阶段，不管将来会发展成什么关系，现在能做的就是顺其自然。可他没有安全感，他想知道麦克是怎么想的。他没有那么多时间去慢慢适应，不想去经营没有意义的感情，想要的是那些能确定的东西。他对麦克有意思，但如果麦克没有那个想法，他们就要终止这段朋友关系。麦克听到丹尼尔这样说，有些着急，也明确表达了自己的想法。他想要跟丹尼尔发展恋人的关系，所以希望两人通过相处慢慢了解。没想到丹尼尔是一个这么没有安全感的人，两人就这样迅速确定了关系。丹尼尔希望这段感情能长久，让麦克保证不会伤害他，这是他唯一的要求。可没想到这段感情的开始让他更迷茫了。他不确定自己到底能不能相信麦克，能不能真的对麦克交付自己的一切。迪告诉他，一个人的真心是可以从眼睛看出来的，看那个人是不是有勇气直视你。撒谎的人肯定不敢看别人的眼睛，当然这都是在了解一个人后才能察觉到的。他选择从麦克的生活开始了解，于是来到麦克家里做客。麦克经常站在落地窗前思考人生，露台上放着音乐，看着窗外人来人往，心里总能感受到平静。在落地窗前，他们第一次接吻还发生了关系。丹尼尔询问麦克喜欢自己的原因，麦克回答，因为他是个特别的人。他们的感情迅速升温，经常在休息的时候一起散步。丹尼尔拍照，麦克就做他的模特，还用彼此的手机拍了很多合照。丹尼尔很好奇，为什么麦克从不问他前男友的事，难道就不想知道他上一段感情是怎样的？麦克却说，每个人都应该有自己的秘密。丹尼尔之所以对感情谨慎，还有一个原因，他的父母从小就认识，长大后就结了婚，却发现好像是在跟最好的朋友过日子。后来两人还是分开了，父母的离婚给他造成了很大的伤害，所以他不想经营一段很短暂的感情。麦克也有一样的想法，对他来说，爱情和婚姻是很重要的东西，能跟丹尼尔在一起，他感觉很幸运。丹尼尔很激动，因为他没想到能找到这样情感共鸣的人，对方和他一样都是奔着结婚去的，他相信他们一定会有一个美好的结局。他迫不及待地跟迪分享这份幸福，也彻底放下了所有的戒备，对麦克敞开心扉。可某天，大学同学珍妮突然联系他，告诉他一个没有办法接受的事情。珍妮六年前曾跟麦克在一起过，两人确定关系，第二次见面就发生了关系，但是是麦克强迫他的。那之后他就跟麦克分手了。他以为自己可以走出来，但这件事严重影响了他的感情生活，以至于他没办法跟男朋友亲热。
所以在看到丹尼尔发的朋友圈时，便赶紧将这件事告诉丹尼尔，希望丹尼尔不会受到他受过的伤害。丹尼尔听后无法接受，他去找麦克要一个解释，麦克还是死不承认，直到听到珍妮的名字。他知道自己犯了不可饶恕的错误，但还是祈求丹尼尔原谅他。丹尼尔是他这辈子真正喜欢的第一个人。丹尼尔根本听不进去任何解释，他全心全意喜欢的男人竟然做出这样的事，这是他没办法原谅的。他希望麦克能跟珍妮道歉，毕竟那是麦克欠珍妮的，然后去警局自首，为自己的错误付出代价。麦克表示自己会去做这一切，只希望丹尼尔能够原谅他。可丹尼尔已经被伤透了心，没办法再接受麦克了。这样的结局让他彻底对感情失去信心。冷静了很长一段时间，他又去见了珍妮，感谢珍妮让他看清麦克的为人。如果结了婚之后才知道，那将是一场无法挽回的悲剧。他敬佩珍妮的勇敢，也衷心希望珍妮能放下过去，开始新的生活。最终，麦克去警局自首，为自己的冲动付出了代价，而他也将回到了原来的生活轨迹。虽然封闭了内心，但还是相信能遇到那个让他再次打开心扉的人。丹尼尔现在的年纪和状态是玛利亚最羡慕的。60岁的玛利亚已经和丈夫约翰结婚30年。她最庆幸的是，当初没有为了家庭放弃自己的工作，如今才依旧在公司有一席之地。今天是她的生日，但她并没有庆祝的心情。好像上了年纪的人都不太愿意面对自己又老了一岁的事实。本以为可以平平常常的度过，谁知在休息的时候，同事们端来蛋糕给她唱起了生日歌。她觉得不好意思，恨不得找个地缝钻进去。但为了不辜负同事们的好意，只能一直保持微笑，心里盼着这社死的场面赶紧结束。同事亨利问他回家后如何庆祝，他想了一下，或许是做顿大餐吧，毕竟约翰最拿手的也只有做饭了。如果期待约翰做出多么浪漫的事情，那一定会以失败告终。亨利和几个同事商量，周末搞个聚会，邀请玛利亚一起去。玛利亚想着没什么事，就答应下来。回到家里，约翰果然做了大餐，还给玛利亚开香槟庆祝。如此美妙的氛围，玛利亚当然想浪漫一下，于是向约翰发出亲热邀请。不解风情的约翰却已在厨房不合适拒绝了，这让玛利亚感到非常失落，没心情吃大餐，准备去洗澡睡觉。没想到约翰却问他为什么莫名其妙的生气。他不想把话说得那么直白，可约翰还一直追问，说他像变了一个人，之前的他根本就不是这样的。他觉得好笑，他只是想在合适的氛围下和丈夫亲热一下，自己的丈夫不但拒绝，反而来质疑他。难道上了年纪的夫妻就不能拥有浪漫吗？究竟是他有问题，还是约翰有问题？他不想再争辩什么了，没什么意思。周末，玛利亚特意打扮了一番要去参加聚会，约翰知道后却提出反对，因为孩子们要过来给玛利亚庆祝生日，不能扫了孩子们的兴。而玛利亚已经不想再庆祝了，她只是想晚上跟孩子们一起吃个饭，当做一家人聚餐一样一起说说话。为什么非要一遍遍唱生日歌吹蜡烛？都已经不是小孩子了。两人正争执着，孩子们已经到了，女儿爱丽丝还将男友戴维带过来跟他们见面。餐桌上一家人一起聊天，戴维称已经跟爱丽丝在一起5个月了。戴维在都柏林长大，但大部分家人都还在加拿大。于是约翰考虑到一个现实的问题，戴维之后要在哪里扎根买房。玛利亚觉得现在聊这个问题还太早，他们都还非常年轻，应该有很多时间考虑，况且为什么非要在一个地方定居？想去哪里就去哪里，在一个地方待久了烦了，还能就立马换一个地方。约翰却执意追问戴维更偏向住在哪里，即便去再多的地方，总要有个安定的家，这是一个必须去考虑的问题。玛利亚打断他的话，很多人一辈子居无定所，这就是他们人生的精彩之处，人生很长，不要用一个房子禁锢住自己。约翰还想要反驳，甚至有些生气，
抱怨这几天玛利亚总是跟他吵架。玛利亚却很镇定，她只是想表达自己的想法，觉得人就是应该多去一些地方。儿子马克突然宣布有了自己的房子，定金15万美金已经准备交了。约翰非常支持马克，玛利亚劝马克不如把钱花了，27岁还不是进入人生下一个阶段的时候，但既然已经决定了，还是尊重马克的想法。爱丽丝最近准备和戴维去加拿大见家长，玛利亚建议他们租一辆大一点的车，把周边的那些城市都转一转，那里有很美的山和湖，引人入胜的风景，不看一看就太可惜了。他之前的一个女同事开着一辆面包车走遍了美国，虽然已经结婚了还有了孩子，但并没有失去自我，每年有一段时间都会飞去纽约租一辆车旅游，去过洛杉矶，穿过沙漠，让他非常羡慕。他想表达的是，人生苦短，每一天都应该是非常有意义的，这样才能感觉到自己生活在最好的状态。所以他听到爱丽丝要去加拿大，为爱丽丝感到高兴，因为他的孩子就要去面对更广阔的天地了，未来有很多可能性，或好或坏，但都是丰富的经历，至少不是他现在过的这种生活。他虽一直保持着现状，但心中有更广阔的天地，他没觉得自己已经老得出不了远门，他的人生还有更多的可能性，他一定会改变，只是需要勇气和冲动。孩子们离开之后，约翰生起了闷气，无论玛利亚怎么跟他说话他都不理，尽管玛利亚已经用很好的语气在调节两人的矛盾，他依旧专注整理着厨房的东西。玛利亚忍无可忍，终于爆发了，质问约翰为什么总是跟他唱反调。他只是想表达自己的意思，想让孩子们选择自己的人生，为什么他说的每句话约翰都要反驳。他越想越气，只能喝点酒让自己冷静一下。他们之间的矛盾不仅仅是这件事上的，他们好像总是在任何事情上都产生分歧，产生分歧之后也从来没办法好好聊，每次都会演变成很严重的争吵，似乎他们每天的生活除了争吵再无其他。他渴望自由随意的生活，而约翰喜欢安定，且任何事情都要有准备。他们的生活理念从一开始就是不同的，可他想想过去的这么多年，他又何尝不是被约翰的想法所影响。在这栋房子里生活了30多年，每天围绕的都是孩子、工作、生活，也想过像前同事那样洒脱，偶尔抛下所有来一场说走就走的旅行，却始终没有勇气行动。如今也到了这把年纪，他害怕自己再不行动就没有机会了。他将自己的想法告诉了约翰，现在孩子们都已经成年，肩上也没有重担了，当下有些没去完成的事情也该行动了。他希望能得到约翰的支持，而不是一味的反对和打击，但他并不在乎约翰是不是认同他，因为不管约翰怎么想，有些事他必须去做。他特地打扮了一番去见亨利，他对亨利一直很有好感，但碍于已经结了婚，他们又是同事，而且他比亨利大了20岁不止，但此刻他不想顾虑那么多了。其实亨利有一样的心思，玛利亚的主动也让他不再忍耐，两人喝了酒之后将道德底线抛到了脑后。激情过后，玛利亚告诉亨利她准备辞职了，以后应该也不会再见亨利了，她要抛弃那个原来的自己和原来的生活，开始全新的自己一直期待的人生。看到玛利亚回来，约翰很惊喜，以为她不会走了，谁知她只是回来跟自己做最后的告别。到最后，玛利亚发现她对约翰还是很不舍的，毕竟他们一起生活了30多年，养育了2个孩子，对彼此的存在已经成为一种习惯。但内心一个声音告诉他，这都不是能够阻挡他向前的理由。拥抱过后，转身离开，他重重地松了口气，微笑着迎接自己崭新的人生。那些还未安定下来的人，在被问及或者讨论对于爱情、婚姻、伴侣的看法时，都会有着不同或者较高的标准。就像剧中的丹尼尔一样，渴望另一半是完美的，而现实生活中符合这些标准的人几乎没有。
他们甚至不会考虑自己怎么能够完美匹配对方。当这些在这部短剧呈现的时候，杨很多人懂得了，人要学会去接受一些不完美，或者做出一部分的妥协，对未来的另一半的过去、现在以及未来的让步，起码给自己一个尝试的机会，哪怕没有好的结局也不会遗憾。玛利亚或许就是最有发言权的人，虽然婚姻没有给她带来想要的生活，她还是能在很多年后找到自我。我们要有为爱冒险的冲动，也要有及时止损的理智沉重。关于爱情和婚姻的标准，不应该只简单的锁定在非黑即白，因为简单粗暴的下定论总是最容易的，但感情和生活却复杂且不单一。做一个包容且给自己机会的人，真正的爱自己，而不是锁着自己。人生的某个瞬间，或许会突然感到迷茫，无论对于生活还是工作，觉得一切毫无意义。非常佩服罗曼·罗兰那句经典的话，真正厉害的人是认清生活的真相，依旧热爱生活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喜欢的小伙伴一定要继续关注阿易，接下来还有更多精彩的故事等着你们。